广东省省长黄华华朝早出席2007粤澳合作联席会议，粤澳双方都表示会议取得重大成果，而双方的合作重点是完善同民生有关的工作。双方在会后亦都签署了四份合作协议。黄彩晶报道。由广东省省长黄华华率领的广东省代表团朝早抵达政府总部，一行人得到行政长官何厚华的接待，并且作了简短的交谈。其后两人共同主持了2007年粤澳合作联席会议，会后两地的代表分别就粤澳供水、紧急医疗同消防救援、食品安全以及在中医药产业多个领域签署了合作协议。双方在会上又总结了过去一年两地的合作成效，认为达到了预期的目标，亦都为未来的合作提升到新的水平，有助促进两地的繁荣发展。在粤澳高来讲，今次这个合作协议是取得了是非常好的一个成果。明年下载合作重点去推进三大合作，首先是民生合作，民生合作的重点就是供水、供电，还有就是食品安全和环保的内容。其次呢，再继续深入推动呢粤澳的经贸合作和文化合作。野会上，粤澳双方亦都探讨咗点样充分利用跨境工业区24小时通关系统，特别系集中喺货运方面嘅开拓。至于其他口岸会唔会实施24小时通关，何厚华表示会展开科学性嘅调查，研究其他口岸系咪需要适当咁延长通关时间，甚至系做到24小时通关。但有关嘅工作仍然要透过广东省同特区政府通报中央，并作出安排。何厚华又表示，粤澳两地现时亦都加紧扩建拱北同关闸边检大楼，相信工程完成之后，通关情况会更加顺畅。不过何厚华承认，现时两地嘅通关压力仍然非常之大，两地都会积极研究点样充分利用莲花口岸，同埋采取其他分流嘅措施。由黄华华率领一行26人嘅广东省代表团系喺星期三嚟到澳门噶，前后会留喺澳门2日。而黄华华对上一次嚟澳门系2005年嘅事，同样系出席粤澳合作联席会议。